各位朋友，嫩好，我是陈医师。今载日我欲供嫩，讲一个真重要的代志——嫩感之饮。60岁了后，足迹人拢会开始烦恼失眠的问题，按时翻来覆去，困寐住，3更半夜醒来就隔寐困矣。隔较惨的是，一直咳嗽，寐会好，喉咙痛，假欲死，食药嘛无效果。我住诊间看过足迹按拿的病人，医们拢讲：医师，我已经试过足，几种方法矣，按怎拢无好。其实这个问题的答案足简单，就是嫩身躯内底的发炎反应一直无停过。这个发炎若无处理好，寐干焦是失眠隔咳嗽耳隔，较严重的是医会引想到嫩的心脏隔血管。我看过足迹病人，原本干焦是小可仔的症头，最后变作心脏病、高血压，甚至中风。无过今载日，我欲供嫩，少借一个足。古早的秘方就是咱都拢有的蜂蜜医的疗效，会与嫩足惊喜。若是嫩无供这个影片看煞，嫩就会记续住失眠、喉咙痛的痛苦，中间挣扎，甚至寐之引加急的身躯已经住慢慢变坏矣。记得供我按赞订阅，才没错过重要的健康资讯。别忘记订阅频道格开启通知，来接受阮上好的健康建议。我想欲知引嫩感有助追踪这个影片，若是嫩感觉这个内容有帮赞，请注留言区拍数字1，若无，请拍数字0。欲了解蜂蜜按怎帮赞咱的睡眠，咱就先来了解身躯的运作原理。咱的肝脏亲像是身躯内底的按时工程师，当咱困去的时，肝脏柱开始做功课，将糖分转换作肝糖储存起来。无过若是肝糖无够额，身躯就会觉得惊惶，认为加急的能量欲无去矣。这个时阵，身躯就会释放肾上腺素，这个激素会与咱住凌晨3点到4点的时阵，忽然间醒来，心跳格较紧，头脑格较清醒，就寐格困矣。这就是为什么足迹老人家拢会住半明醒来，隔寐困转去的原因。蜂蜜的成分主要是果糖隔葡萄糖，医会温和载补充肝糖，与肝脏驻按时有充足的能量来运作。而且蜂蜜内底隔有色氨酸，这个成分会刺激身躯产生血清素，血清素隔会转换作褪黑激素，按呢就会于咱困叫安稳。所以困前11汤匙蜂蜜，就倾向是供身躯讲免烦恼，我有备好足额的粮草机矣，嫩会使安心困矣。除了改善睡眠，蜂蜜对咱的肠胃嘛有真好的保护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蜂蜜有天然的抗菌功能，特别是对胃内底的幽门螺旋杆菌有抑制作用。这个细菌是引起胃炎、胃溃疡的主要原因。驻台湾足迹人拢有一个无好的习惯，就是将饭菜煮了后直接抗住冰箱，遇食的时才加热。勿过这个隔夜菜若是加热无够透，就足容易滋生细菌，造成胃部发炎。蜂蜜内底有一种叫做寡糖的成分，医会做肠道内底好菌的食物，与益生菌生长较好。当好菌较济的时，坏菌就无法度生长，按呢就会减少便秘、腹胀、消化不良的问题。我住诊间常常听住病人讲，医师，我的肚仔常常胀胀的，有时在便秘，有时在隔拉肚，这拢是肠道菌丛失衡的现象。定期食蜂蜜就倾向是助肠道内底种好菌花园与消化系统运作较顺畅，特别是老人家因为肠胃功能退化，格较需要这种温和的调理。1汤匙蜂蜜
就会使与嫩的肠胃便叫勇健。讲着老话，咱就先了解什么是自由基。自由基倾向是身躯内底的生锈，会攻击正常的细胞，造成发炎反应。这就是为什么年纪较大的人身躯会一直有各种无爽快的症头。蜂蜜内底含有丰富的多酚类革类黄酮，这一寡成分就倾向是身躯的防锈剂，会中和自由基的攻击，减少细胞的损伤。研究显示，定期食蜂蜜的人，癌症的发生率会较低，皮肤嘛会看起来较年轻。这勿是迷信，是有科学根据的。特别是咱台湾人，因为天气较热，常常爱食冰的、炸的，这寡食物拢会增加身躯的发炎反应。若是会使每公食一寡蜂蜜，就会使平衡这个发炎的过程。我常常供病人讲，嫩若是想欲身躯健康，就助学会内补外护。内补就是食好的营养，外护就是减少伤害身躯的习惯。蜂蜜就是上好的内补食材，低温和无刺激，老人家嘛会使安心食用。讲着蜂蜜的效果，我着想着一个病人的故事。驻台中市有一个林阿姨，今年65岁，一来揣我的时，面容憔悴，眼神疲倦。一讲陈医师，我已经3个月无好好困意，每按拢是凌晨3点醒来，隔寐困转去，喉咙嘛一直痒痒咳咳，食西药嘛无好。我检查了后，发现林阿姨的身躯并无什么大病，主要是慢性发炎引起的睡眠障碍，隔呼吸道敏感。我公医讲，林阿姨嫩会试试看蜜，用蜂蜜来调理，每按困前1个钟头。用温水冲1汤洗好的蜂蜜来饮，早起起床了后，隔用姜片、隔蜂蜜泡茶来饮。林阿姨半信半疑，无过一码无别的办法，就按照我的建议开始实行。2个礼拜了后，一隔来诊间，面色已经有改善矣。一讲，医师，我发现困前饮蜂蜜水了后，真正较好困。按时醒来的次数嘛，减少矣。1个月了后，林阿姨的改变与我足惊喜。一讲陈医师，我现在会使困到天光矣，喉咙嘛寐隔痒痒咳咳。上重要的是，我感觉家己的精神隔转好矣，有气力来照顾孙仔矣。这就是蜂蜜的神奇力量。医物是药，无过有时比药格较有效。讲诸蜂蜜足忌人拢会担心一个问题：蜂蜜遐而甜，感昧影响血糖。这个问题问假真好。蜂蜜虽然甜，勿过医格精制，糖有足大的无同。精制糖就是咱平常用的白糖，是纯蔗糖。医会与血糖仅仅在上升，勿过蜂蜜的成分较复杂。医除了果糖、隔葡萄糖以外，隔有酵素、维他命、矿物质等营养成分，这寡营养成分会帮赞身躯较温和载吸收糖分，昧倾向食白糖，按呢与血糖忽然间冲旋无过。我注提醒嫩，蜂蜜嘛是含糖的食物，所以用量真重要。依公上剂，昧超过1汤匙，约15公克。这个量对正常人来讲是安全的。若是嫩已经有糖尿病或者血糖控制无稳定，就一定逐先供嫩的医师商量才好。医师会跟具嫩的身躯状况决定嫩是何时若剂。记住，任何好的食物拢住适量，这是健康饮食上重要的原则。蜂蜜嘛，无例外。用对方法，用对分量，蜂蜜就是咱身躯上好的朋友。蜂蜜对心血管系统嘛有真好的保护作用，这个点对老人家来讲特别重要。蜂蜜内底的抗氧化物质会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，氧化的胆固醇才是会黏住血管壁顶，造成动脉硬化的真正原因。而且蜂蜜嘛会帮咱增加好胆固醇 HDL 的浓度，
镉有蜂蜜内底含有钾离子，这个矿物质对维持正常血压足重要。钾会帮赞排出体内过继的钠减少血管的压力。住台湾，足迹老人家容有手脚冰冷的问题，特别是冬天的时，手尾隔脚围拢热昧起来。这个现象通常是血液循环无好造成的。我有一个病人，60岁的张先生，医讲加急的，手常常麻麻的，脚麻冰冰的，夜半拢住，踏痰仔才困，会住。我建议医开始饮蜂蜜姜茶，连续1个月了后，医讲手脚的循环有明显改善，按时困觉嘛，内阁需要踏痰仔矣。这是因为蜂蜜的营养成分会促进微血管的循环，与血液较容易流到手尾隔脚尾。对老人家来讲，这个改善真正足重要。好的血液循环就是健康长寿的基础。蜂蜜对增强免疫力嘛，有足大的帮赞。蜂蜜内底含有维他命 C、维他命 B 群、锌、硒等营养素，这寡拢是维持免疫系统正常运作的重要成分。特别是锌，医会帮赞白血球的生成革功能，与身躯较有抵抗力。不过我欲注遮，揭露一个重要的秘密：蜂蜜若是单独食，效果虽然无错，无过若是镉，这个结合效果就会加倍。这个是什么？就是咱都容有的姜镉蜂蜜的组合。注中医来讲是黄金搭配，姜有温阳散寒的作用，蜂蜜有滋润清热的效果，两个结合起来就会产生1+1大于2的效果。特别是对咳嗽、喉咙痛、感冒初期的症状，姜蜂蜜茶的效果有时比西药镉较好。姜的姜辣素会促进血液循环，蜂蜜的抗菌成分会消除发炎，两个相辅相成。我住诊间常常建议病人，若是感觉喉咙开始无爽快，就赶紧泡一杯姜蜂蜜茶来饮。大部分的人拢会助症状恶化，进前就好矣。这就是古早智慧隔现代科学的结合。现在我欲详细教，嫩按诊制作这个神奇的姜蜂蜜茶。材料准备：老姜1块，约拇指头大小；纯蜂蜜1汤匙；温开水300毫升。制作步骤：第一步，选姜助用。老姜，勿是嫩姜，老姜的姜辣素含量较悬，药效镉较好。姜洗清气了后，用刀背共1拍破，按姜汁较容易释放出来。第二步，煮姜水，将拍破的姜抗入锅仔，加入300毫升的水，大火煮沸了后，改小火续煮5分钟。这个时阵水会变作淡黄色，有浓浓的姜味。第三步，调温度，将姜水倒入杯仔，等温度降到40到50度。C. 用体温计量看蜜，或者用手指头试，感觉温的昧，烫手就注意。第四步，加蜂蜜，这个步骤足重要，一定煮，等水温降到50度以下才加蜂蜜，因为过热的水会破坏蜂蜜内底的营养成分。加入1汤匙蜂蜜，轻轻宰搅匀。饮用时间：早起空腹饮1杯，暖胃又提神。按时困前1小时饮，有助睡眠。感觉喉咙无爽快的时，随时拢会时饮。这个姜蜂蜜茶会化痰、止咳、温暖肠胃、改善循环，1杯仔就有足迹的好处。欲得做蜂蜜的好处，选对蜂蜜真重要。现在市面上的蜂蜜品质参差不齐，嫩著学会分辨真假。按整选好蜂蜜，看流动性，真蜂蜜较浓稠，倒出来的时会慢慢载流，勿视轻，像水按紧流。用汤匙挑起来会拉丝，丝线会慢慢断掉。看泡沫，真蜂蜜摇动了后会产生细细的泡沫，而且泡沫会维持一段时间才消失。假蜂蜜的泡沫较大，消失较紧。看结晶，真蜂蜜柱较寒的环境
会自然结晶。结晶的部分用手搓会融化，假蜂蜜昧结晶，或者结晶叫硬搓昧融化。保存方法：蜂蜜柱抗蛀，阴凉前燥的所在，勿免抗冰箱。因为蜂蜜本身就有天然的防腐功能，冰箱的湿气反而会影响品质。用前燥的汤匙挖取，千万勿通用湿的汤匙，会与蜂蜜发酵变质。密封保存，避免空气隔湿器进入。好的蜂蜜会使保存足久，甚至几年拢无问题。记住，选对蜂蜜，用对方法，才会使得注上好的效果。今载日，我共嫩绍介了蜂蜜的7大神奇功效： 1. 改善失眠与嫩困觉安稳； 2. 保护肠胃，减少发炎； 3. 抗氧化，防老化，维持青春； 4. 保护心血管，改善循环； 5. 增强免疫力，减少感冒； 6. 温和调节血糖，比精制糖隔较安全； 7. 隔姜结合，效果加倍。隔有我嘛，教嫩制作姜蜂蜜茶的方法，隔岸怎选，够保存好蜂蜜。这寡之石垄是经过科学验证，马是我驻诊间观察病人多年的经验总结。我诚心建议嫩将这个影片分享与嫩的爸母、亲人朋友，一汤匙蜂蜜的正确使用，一杯姜蜂蜜茶的温暖陪伴，就会使换转来一个好眠的按时，一个健康的身躯。健康无价，预防胜过治疗。从今载日开始，与蜂蜜橙做嫩生活的一部分，相信嫩一定会感受着身躯的正面改变。若是这个影片对嫩有帮赞，请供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咱下百格会再见，祝嫩身体健康，家庭和乐。